363章，太极八卦图。六人正要走出石林，一直在半空中的玉瓶忽然一晃，从上面跌了下来。林兄，田志谦眼疾手快，连忙一退，喝道。林云鹤见状，脸色一变，双手一错，结出一套繁复无比的手印，向玉瓶打去。玉瓶跌到一半，被林云鹤一拖，止住了去势，却始终无法稳住，摇摇晃晃的，似乎在两股力量之间挣扎。林云鹤脸色涨红，吃力的又打出一套手诀，终于玉瓶慢慢的稳住了。众人见状松了口气，正要继续前进，忽然周围已经被清空的三气之光再度一闪而现，交织成网，将六人网在中央。同时那玉瓶散发出来的馨香忽然之间消失了。怎么回事？杨成基看着周围道，似乎气息忽然乱了。他说的其他人都感觉到了，在林云鹤的玉瓶晃动的一瞬间，石林中原本稳定的三气之光一下子乱了，似乎毫无规律，杂乱起来。这种情况有点像他们刚进古时的情况，但这里三气更加的繁杂交错，情况也就更加复杂诡异。怎么办？林云飞握着布袋转头问林云鹤。林云鹤脸色青了青，好一阵没说话。玉瓶散发的香气是一种提神的灵物，使他们在三气之光的包围中暂时增强实力。这种情况下，田之谦用玉盘垫住周围的阴阳五行，再用那布袋清掉三气之光，就不会引发周围的气息动荡，增添变数。但是现在三气之光的威力超过了他的估算，玉瓶坚持不住，没有了玉瓶的辅助，田之谦能力不够，无法维持秘术，他们之前保持的稳定局面一下子就坍塌了。怎么办？莫天哥的脑子也在飞快地转，帮助田之谦稳定周围的阴阳五行，让他再施术，不行。田之谦脸色苍白，显然刚才灵气损耗太大，定住阴阳五行这样的术法本来就不是普通的结丹修士可以使用的，他现在就算想用也未必用得出。灵气护体冲出去也不行，这三气之光太诡异了，绝对不是简单的灵气护体就可以撑住的。还没想出个头绪，忽见林云鹤取出怀中的净神珠，一点眉心逼出一滴精血，将之抹在净神珠上，顿时珠子光芒大亮，飞上半空。净神珠的光芒与三气之光相触，嗡一声低鸣，众人只觉得脑中神思一恍惚，周围气息动荡，又是一变。净神珠的光芒带着强大的力量，想要将三气之光压服。三气之光不甘被压服，全力反抗。两股力量都十分强大，彼此较起劲儿来。相对而言，净神珠的气势更强大一些。此珠既然是林家的传世之宝，轻易不露人前，自有其奇特之处。林云鹤刚才又为之以精血，更是气势惊人。但是三气之光虽然气势不及，却是连成一片，互相支援，而净神珠却是孤立无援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净神珠的光芒越来越弱，而三气之光却越来越高。不行，林云飞叫道，二哥，这样不行，净神珠力量不够。林云鹤何尝不知，净神珠能牵制着周围混乱的灵力，但却不能将之梳理，只能压服。可压服的话，却需要比之强大的多的威势，若是不及，只能毁灭。但是他一时之间想不到其他的办法，他长于斗法，
处理这种混乱并不擅长。此行特意请田之谦同行，就是因为这一点。可现在田之谦也是有心无力。眼看着净神珠的光芒越来越弱，其他人知道这已经是靠不住了，他们都不是束手待毙之人，一时之间各展神通。杨成基的鬼面繁一展，魔气聚集，汇聚成一条线，将六人团团围绕起来。天才一语不发，突然一拳狠狠地打向地面，震起无数的尘土，在六人周围形成了一个风圈。凌云飞抛出一面小旗，小旗迎风而长，胀大如席，顶住了上方的压力。这时又是嗡的一声，净神珠的光芒忽然熄灭了，从空中跌了下来。凌云鹤伸手接过，面如土色。这颗净神珠是林家元婴祖辈亲手交付，这代表着对他的信任和期望。可现在净神珠光芒熄灭，威力全无，就算不是报废，也是元气大损。这也就罢了，他若能成功地将无忧果带回，夺得掌门之位，这样的代价还算值得。可现在他们还现身于三起之光的包围中，连性命都不一定保得住。来不及多想，净神珠熄灭之后，其他三人的防御手段遭遇到了强烈的冲击。万幸的是，三人虽然面有难色，却都坚持住了。凌云飞艰难地坚持了一会儿，轻白着脸叫道：二哥，不行，必须要想办法稳定气息波动，否则他们就会像狂风暴雨中的海上孤舟，被海浪撕成碎片。凌云鹤一言不发，以坦灵兽带，那只五阶异兽秃鹰就刺耳的鸣叫一声冲了出来，死气弥漫，挡住了往他们撞来的污秽之气。莫天哥袖子一抖，太极八卦图抛上半空，闪过一道灵光，卷轴慢慢展开。随着太极八卦图的展开，卷轴的周围漾起水一样的灵气波光，这波光慢慢的扩散，凡是到达的地方气息波动渐渐稳定。凌云鹤大喜，秦道友，净神珠在破境的功用上要比太极八卦图高明，可太极八卦图真正的用途是梳理灵气，恒定阴阳五行，这却是净神珠万万不及的。过了一会儿，灵气和魔气都被太极八卦图理顺了，只剩下污秽之气还在飘移游荡。但是只要灵气波动一稳定，这对他们六人来说都不是困难的事。田之谦吞了把丹药，再度转动玉盘，迅速地布了一个无形阵，紧接着凌云鹤又抛出了一件防御法宝，与其他人的防御法宝共同组成了几道防线，再加上秃鹰的死气，情况终于稳定了。等到六人从石林出来，都觉得疲惫不堪，凌云鹤和杨成基有伤在身，凌云飞和田之谦清了一路的三气之光，莫天哥和天蚕一直在运气护住众人，到后面六人齐齐出手，几乎使出了压箱底的本事，灵气大损。不过莫天哥还算轻松，他有混沌之源在身，灵气运转本来就快，再加上袖中放着太极八卦图，这使他受到三气交错的影响变得很小。出来之后，六人精疲力尽，几乎都顾不上形象，直接瘫坐在地上，大口大口地喘息。过了一会儿，凌云飞顺了气，回头看着石灵，心有余悸。还好无忧果没在这里，不然就麻烦了。凌云鹤已经缓过气了，此时正盘坐着就地调息，听得此话摇了摇头，在这里倒好了，这石林中的三气虽然麻烦，
但总有办法解决。像弄无忧果，从来都是比较麻烦，找到了就容易了。二哥，林云飞不满，我们可是差点死在里面，你说得倒轻松。林云鹤不以为意，微微笑道：你呀，这几位道友都不是普通人，不会那么容易死的。说着目光一一扫过其他人，最后放在莫天哥身上道：秦道友，此次还要多谢你，幸好你有这样一件宝物。莫天哥正靠着一棵树休息，他是六人中最轻松的一个，不过灵气损耗也不算小，此时吞了些高阶补灵丹，又拿了几块中阶灵石再补充灵气。听到林云鹤的声音，他睁开眼，就算没有在下这件法宝，诸位道友应该也能安全脱身，林道友太客气了。可有了这件东西，让我们轻松得多啊。林云鹤仍然盯着他，忽然问道：秦道友，你有如此惊人的灵宝，究竟是什么来路？安静。林云鹤问出那话的时候，五个人的目光都落到了莫天哥身上，其中有好奇，更有警觉，却没一个人说话。仅仅一句外海而来，当然不能够打消他们的疑虑。原著修士有一个根深蒂固的想法，那就是外海的修士根本及不上云中本土，哪怕是外海的大陆元州和萧阳也是一样。可这位自称秦薇的女修却并非如此，她的本命法宝灵兽都不同寻常，眼下居然还有这样一件几乎不比敬神珠差的法宝，哪怕是云中像她这样的修士也不会很多。而据他所说，他有家族长辈修为高深，灵宝众多，外海那样的荒凉之地居然能繁衍出这样一个修仙家族。要知道家族和门派从来都是跟灵脉相匹配，低等灵脉不可能繁衍出拥有高阶修士的大家族，而高等灵脉早晚会成为大门派或者大修仙家族的驻地。外海之地出了名的荒凉，哪怕海上有灵脉也不可能比得过云中本土的那些大灵脉，如此怎么可能出现那样一个大家族？在下那是从外海渡海而来。在五人的目光之下，莫天哥神色平静，淡淡说道。好半天，林云鹤动了动嘴角，露出一丝笑。外海，林某从来没想过外海会有秦道友这样的修士，若是有机会，林某一定要去秦道友的故乡看看。好啊，有缘的话。莫天哥说完，目光带着警告地扫视过这些灵石同伴，手中天地扇轻轻一敲，又微微一笑，闭目调息。他是在警告某些人不要轻易对他动手，否则是要付出代价的。现在六个人里，他的灵气损耗是最轻的，而且在气息紊乱的无忧谷，他手中拥有的宝物比他们更适合生存。经过短暂的调息，六人再度聚首。现在怎么办？凌云飞首先耐不住，看着凌云鹤问道：我们还要继续走吗？当然。林道友，林云鹤说了一半，杨成基打断了他的话，冷冷说道：我不赞成继续下去，我们现在不是有伤在身，就是修为有损，如果就这么走下去，那么都要死在这里。我同意。天蚕也冷冷说道：林道友，别人我不管，我是收了东西办事，但是你给的东西还不足以让我搭上命。他们说话时，林云鹤一直含笑听着，
等天蚕说完，他看向莫天歌，那秦道友呢？本集播讲完毕，欢迎继续收听。